真香。把玩的是快乐，分享的是心情。大家好，欢迎收看陶哥测评。那今天呢，和你们介绍的是来自于最新的假面骑士圣刃里面的 DX 圣剑驱动器的变身玩具。那么最新的这个假面骑士的腰带呢，相比较于之前一些骑士来说，我觉得最大的特点呢有两个。一个呢是这个腰带啊，它是和武器结合在一起的，也就是说它是靠通过插件的方式来进行变身。还有一个呢就是这次的变身道具啊，它是这个魔法书。所以说在入手之前呢，我对于这款玩具它的音效、光效方面的表现，包括整体的玩点呢，还是非常期待的。所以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款 DX 的圣剑驱动器到底好不好玩。包装盒方面呢，可以看到跟以往 DX 假面骑士变身腰带的规格呢都是差不多的。好，那么下面呢，我们把全部的内容物给它一个一个取出来，然后我们看一下各部分的细节表现到底如何吧。那么在内容物方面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袋子啊，这个袋子呢是几乎没有任何涂装的，所以说在这个金属红色橙金色的表面呢，你是可以看到一些万代祖传的防伪水纹。而且呢，它这次的这个袋子虽然说我说没什么图案，但是如果说我用手在上面蹭一蹭的话，可以看到我这个大拇指是变红的，能看到我这肤色的差距吗？所以说这袋子不知道为什么我拿到手之后总是感觉它有一点点掉色啊，不知道你们拿到手的是不是这样？同时呢，这次的袋子呢其实也并不是新规零部件，如果对比一下的话呢，就可以发现它跟 Exado 的袋子呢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说这个模具共用呢，万代真的是玩得很溜啊。下面呢就是这个驱动器的本体吧，可以这么说。其实呢，它就是一个黑色的塑料空壳子，在正面呢是有这个金色电镀的涂装，还是比较漂亮的。除此之外呢，本体就没有任何涂装了。然后这个地方呢，可以看到啊，它是有几个这种小的柱子，可以通过这种重力的方式呢给它弄出来。这个呢也是触发它一些变身道具机关用的一个机构了，并且呢，由于它是一个可以插件的嘛，所以说你从这边可以看到它里面是空的啊，这样子看有点像那种地铁的感觉哈，我感觉有点像。那下一个要看的配件呢，就是这个火焰的纹章啊，然后可以看到它是红颜色透明零件，这里面呢是有一个 NFC 的感应线圈应该是，然后呢它的正面呢也是有这个假面骑士头部标志性的图案，同时呢也是电镀金色涂装，这个火焰纹章呢也是比较好看的。再下面一个呢，就是这个变身的道具啊 ，Brave Dragon 啊，这个什么勇敢的龙，什么魔法书啊。那这个是一个 DX 的规格，正面呢是一个贴纸，然后反面呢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涂装，其实后面也是它 NFC 感应的地方，然后这边是喇叭嘛。那可以看到的是，它这里有3个槽，那么它把放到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红色箭头，代表这个部分呢是插在最左边的。好，这个就是它刚开始的一个触发音效啊，按底下这个按键就可以了。而且这个书的音效还是很大的。然后呢，这个书的第1页啊，在未变身状态下是可以打开的。全部的这个 DX 的版本呢，它里面这个地方都会有一个文字啊，我也不知道什么文字。然后再往里面看呢，就是另外一个图啊，下面还有个二维码。那么它还有一个音效可以被触发，就是压一下这个部分到底部。好，就是这样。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圣剑的本体。整体来说，这个尺寸呢，肯定是要比剧中短很多的。与其说是圣剑，拿在我手中呢，更像是一把匕首，对吧？然后呢，因为它这个玩具会涉及到一个插拔的变身嘛，所以说剑身呢是完全没有涂装的。说实话，这个银灰色的水纹啊，真的是非常的难看。然后本身的涂装呢，也几乎啊，除了这个地方之外，其他部分都没有涂装。这个部分的黑色呢是分件的颜色啊，并不是涂装。然后这里还可以看到有偷胶，同时呢，这块地方啊，包括剑刃的这个部分，为了保护小朋友，都做了软胶零件啊。但是呢，这里是没有偷胶的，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然后有意思的是，它的电池仓啊是在这一长条里面的，打开了之后呢，就可以往里面放入3节7号电池，为本体进行供电了。那这个部分呢，就是它的开关，我们来拨动一下开关，听一下开机音效是什么样的。好，可以看到它这下面呢是有一颗多色的 LED， 然后呢只通过这一颗 LED， 然后这个剑身的灯光效果呢就还是挺漂亮的。在剑身的上面呢，可以看到透明零件里面是有一些类似文字的效果，底部呢还是有一些图案的。那这个部分我觉得刻画的还是比较满意的。
在这个地方呢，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扳机按键的，按动一下呢就可以触发攻击音效。攻击音效呢只有一种，而且这个时候呢 LED 的颜色是红色的光线。然后刚才这边不是有一个火焰纹章嘛，它呢其实是可以和这个剑身呢进行组合的。那么在组合之前呢，我们可以先用这个地方啊扫描一下这个部位，来看一下它能触发什么样的音效。然后呢，这个部位是直接给它插进去的，插上去之后呢，并不会有任何声光效果啊，反正它就是这个时候就变成一把烈火剑了。然后呢，拔下来的时候呢，也是没有任何解锁机关的，它是一个硬插拔的模式。从包装盒后面的图案来看呢，把这个纹章更换成这个流水的零件呢，就可以把这把刀变成流水剑，也就是2期变身的时候所使用的这个东西了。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就不废话，简单来组装一下这个腰带啊。组装的方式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大概就是这样。这个腰围呢，毕竟 DX 系列是给小朋友玩的，所以说呢，我肯定是带不下的，你们就不要想了啊。接下来呢，我们把这把剑给它插到这个驱动器里面，看一下它的音效会有什么变化。好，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插进去的音效。同时呢，它这里也是没有固定位点的，也就是说，如果是插拔的话呢，都是硬插拔。拔出来的时候呢，也会有个对应的音效。其实触发的点呢，就是这个地方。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操作。OK， 那么腰带准备就绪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变身了。直接呢，把这个道具给它插到左边的这个槽里面就可以了。可以说这个待机音效呢还是很好听的。然后变身的话呢也非常简单，只要拔出这把剑就可以了。那么变身完成之后呢，来看一下这里面的图案啊，就变成了这个骑士的身体头部，还有这边是他的左手啊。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剑给它插进去，插进去之后呢，我们可以触发第一个必杀音效，就是首先按一下这个扳机键。可以听到它的必杀待机音效和变身待机音效呢是不一样的。然后呢，我们再按动一下这个扳机键，那么刚才那个呢，应该是骑士 T 的必杀，同时呢，它还有第二种必杀啊，还是按下扳机键。这个应该就是单独用这个剑来攻击的一个必杀音了。那么说明书上指示还有第三种必杀音效，就是在变身状态下呢，在这个书本是打开的情况之下，把这个部分给它按到最底部。他说这也是一个必杀音，但是我感觉他只是念出了这个书的名字而已，所以说因为目前也没有看到剧，所以还不知道它的这个必杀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呈现形式啊。那么第四种必杀呢，就是可以看到这个书后面啊，它是有一个这个标志的，跟这边对应，它也是有一个类似于像是 NFC 的感应吧。那么这也是一种必杀方式。同时呢，还可以感应2次。然后呢，最多可以感应3次，而且感应3次的时候呢，音效很好玩。就感觉他是这本书看懂了，看了3次嘛，就是拿了活动，拿了活动。OK， 那么以上呢，给大家展示的就是这个变身腰带单体的一个全部玩法。必杀技就有4种啊，可以说音效呢还是比较丰富的。那这次呢，随着腰带本身的发售，还有一个特点的附属，可以看到呢，它是
飞电的这个什么秘传啊。不过呢，这个特点呢拿上手是非常轻的，因为呢它和这个 DX 的版本不同，这个特点呢我感觉应该是一个10丸的规格吧。可以看到，首先后面这边没有喇叭的开孔，然后呢这里它是涂装，它呢这个地方是贴纸，同时呢底下这个地方的按键啊，它这个按下去呢确实是没有什么音效的。并且呢，这个特点虽然说它这边也可以打开，但打开之后呢，直接就是变身的页面了。它并不会像 DX 的版本一样，打开后是有这样子一个地方，而且呢，这个音效，你看，这个特点的呢是没有办法触发的啊。但是可以注意到，这个特点呢是这边有一个红色箭头，所以说它是安插到腰带的最右侧的。好，下面我们来听一下特点的单体把玩音效。因为它是一个10丸的规格嘛，所以插上去之后呢是没有那个插上去的音效的啊，直接变身。这个音效还是挺好听的，而且光效呢也是变成了黄颜色的。然后呢，我们来听一下必杀技的触发。好，这个是骑士踢，第2种必杀。因为它这个10丸规格的这个特点嘛，它是没有办法触发这个按压的音效，所以说有一种必杀它没有。那么我们来听一下这个第3种，就是用这个地方去感应它的这个必杀的音效。好，然后2下。然后呢是感应3次的必杀音效，其实你感应几次都是一样的，因为最多只能感应3次。那么单体的玩法呢就是这些，下面呢我们把2本书给它插到一起。好，来看一下它们搭配的一个变身音效是什么样。这个是最左，这个是最右嘛，对吧？好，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音效呢就不一样，这是2本书的一个音效，而且它光效呢也是会随着这个来改变的。它这个必杀音呢也会有一个重复念字的那种感觉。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用书去感应这个键触发的必杀音效。我们先感应飞电的，然后再感应这个龙的。可以注意到它这个光效呢也是2者来回交替的啊。然后呢，我这次还买了一个这个主旗它所使用的另外一本书，也是 DX 规格的这个 Peter Fantasista 啊，应该是小飞侠的那个书啊，因为它也是 DX 规格嘛，所以说我们可以来先听一下它的单体把玩音效。然后我们把它展开。可以看到也是这样子的哈，然后按压一下这个书。
大概单体的玩法呢就是这样。那这个书呢，可以看到它是插在最右边的，所以我们来快速听一下它的一个单体的音效。可以看到，因为是本蓝色的书嘛，所以光效呢也变成了蓝色，而且呢，这个感觉应该是它左手的会有一个钩子的装备，对吧？下面呢是必杀。第二种必杀。第三种。那么第四种，我们就直接听它三声的那个触发的音效啊。相信大家会比较关心，这个驱动器不是最多可以插3本书吗？如果我把3本书全部插上呢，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我们下面呢就给大家演示一下。不过呢，因为我这里书其实就只有这3本嘛，所以这2本书呢，它们都是插在最右侧的。那么我会把彼得潘的这个书呢插到它的中间啊，我们来看一下。那么3本书呢，你可以注意到，其实它中间这本书嘛，因为它是最右边的，所以说它会把原来这个身体部分盖住。但如果说你买的是可以插在中间的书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呢，应该会组成一个完整的骑士的图案，其实还是挺好看的啊。然后呢，它的这个键的光效在最后它依次播报这3本书的时候呢，其实它是会根据扫描的顺序来闪对应的光效。你不信的话呢，我把这几本书的顺序给它打乱。好，你看到它这个时候呢，灯光的顺序呢就会有所改变了。最后呢，我们简单听一下插3本书状态下的必杀是什么样子的。第二种必杀。第三种。OK， 那么到这里呢，这款 DX 的圣剑驱动器就看得差不多了。其实呢，我个人感觉啊，它最大的槽点呢，应该就是本体的涂装什么的比较敷衍，但是玩下来呢，感觉音效方面还算是比较丰富的。同时呢，我猜测它这个不是有3个凹槽嘛，可能后续会有一种升级道具，是一本书直接把3个凹槽直接填满的不知道会不会有这样的东西出现啊？我们可以期待一下。目前呢这部剧是还没有播出，所以说我手上这个玩具呢没有办法给它一个非常完整的评价，毕竟我买的是周边玩具，只有剧好看了，手里的玩具才会变香，对吧？所以说还是希望这个假面骑士圣刃的剧情呢能够给力啊，千万不要像灵异一样高开低走啊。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全部内容了，记得关注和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喜欢视频的话也请多多参与支持一波，我们下期再见，拜拜。
除了扫描二维码以外呢，我们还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选择添加朋友，在最下方一栏公众号里呢，输入涛哥测评就可以找到我的微信公众号了。另外，别忘了置顶我的公众号，这样子呢，我每天推送的最新玩具资讯你就不会错过了。玩具资讯哪里找？尽在涛哥公众号，赶快关注起来吧。